西班牙人小将梅伦多近日，21岁的西班牙人小将梅伦多接受媒体采访时，专门夸赞武磊、费雷拉以及塞梅多三名新援。关于西班牙人冬季转会窗引进的三名球员，梅伦多给出肯定的评价，他说，他们都是非常优秀的球员，他们将会给我们带来很多，毫无疑问。他们都是能够增强球队实力的球员，武磊等新援获得队友肯定。现年21岁的梅伦多，出自于西班牙人青训，非常全面，能踢进攻型中场，也能够胜任两个边路，是武磊的潜在竞争者之一，亚瑟。